十月份被拍到的十月，我也应该替你女朋友出来喊冤一下。但你们俩出面澄清，不就什么事都解决了吗？你们都知道她有男朋友，你还要消费我？你们呐、啊？我没有哦，没有哦，我没有哦，没有哦。有的举手。江大成没有送书给他、哦。那个不是什么大事情啊。当然他传给我助理说啊，帮他写推荐。我也二话不说 OK 啊。他跟他联络说他出版会送啊、嗯，会送过来。对。结果到现在已经不知道出了第几版了。你想看吗？我没有想看。旁白又爆爆，胡瓜沉冤得雪，终于撇清雄鹰，封疆大臣不出来澄清啊！很多人问我最近在干嘛？哎，胡瓜最近应该都在想过完年别再提熊尼啦，但他今天约记者参叙。哎呦，熊尼要不要很好看？对呀、啊。哇，切入正题哦。我的意思说，我是适才任用。熊尼现在是子弟兵吗？不敢说，在反正跟在旁边那么久了，我不晓得他们认定是什么啦。真正拜师的是欧弟吗？有拜师吗？算二师兄吧。你的家族叫什么名字？要取名字，他们说是瓜瓜女孩。瓜瓜女孩。欧弟是你是女孩，去一趟泰国，马上处理。新荣也是啊，他是专心带小孩，他还没做好准备回来。我也一直鼓励他，就是哎，其实应该要走出那个伤口。嗯，但是他听他笑声还蛮开朗，他专心陪他女儿。那有没有要帮欧弟介绍新欢？不要，不用了，他知道我不用介绍，我自己会打猎。还是你哦，最近有猎到吗？看一下啊、哦。我都想跟他分食。哎，阮姐，哎呦，这么巧，就在话题差点被带走，千钧一发，太座丁柔安现身了，胡瓜终于放大局，澄清四个月前周刊报他的座驾出现在熊尼家附近，与他无关哦。对，我要向各位来讲，我也曾经讲过，如果真的有错，你们不要手下留情，这个你们都记清楚。他呢，是柔安的主人。哦，专门照顾阿妈他们家的，是。那他们是专门照顾我，那柔安是负责我经纪公司所有事情，有时候忙不过来就请阿，他不会麻烦阿月，因为阿月是属于家务型。你们那天拍的照片是他吗？难道是柔安请他去帮他搬家吗？我要讲的是这个意思。我做不能忍受是我太太的，你十月五号被拍，十月二十几号。我们不是冠军中奖，对。嗯，瓜哥今天本来不是说那个柔安姐会陪你来吗？结果怎么没来？因为家里有点事。可是标题还是写说哦，因为他，所以我太太不出席、嗯。可是我很难开口啊，因为他阿嬷刚过世，他最心爱的阿嬷刚过世，所以这个东西我是比较神奇。你们都知道他有男朋友，你还要消费我？你们呐、啊？我没有哦，我没有哦，没有哦。有的举手。你十月份被拍到的时候，我也应该替你女朋友出来喊冤一下。但你们俩出面澄清，不就什么事都解决了吗？江大成没有送书给他，那个不是什么大事情啊。当然他传给我助理说啊，帮他写推荐。我也二话不说 OK 啊。他跟他联络说他出版会送啊，会送过来。对，结果到现在已经不知道出了第几版了。你想看吗？我没有想看。我是欢迎他到大企的。我是比较想要请那个 Big Bang 的江大生啊。I can teach you better。江大成表示他会尽快把书送到瓜哥手里，但不回应熊尼这一题。三立娱乐新闻谈恋爱没时间送书吧报道。